在这里。大家，我们是雨刷铁三角。好，今天是2026年的跨年，我们要去买宵夜了。等一下去看烟火的地方集合。OK， 开车。
啊！还有灯是加装，怎么会有灯啊？还蛮大的哎。照起来还好，自己看用看。对啊，又看得很大，手机也很小。要放大、啊。没有哎，他就这样哎。不骄傲，很骄傲。超可怕的。对啊，超稳。我想，我真是往这要爆很大声。他回转，太猛了吧！要再回转。我超停车哎。是他的田吧？他只要在这边扎营。
他要摆烟火吧？他要来摆烟火吧？底盘高就是可以这样搞，这样下你绝对下不去。不要到。我都听不到会场的。拼了！高高哦！哎，在打广告，太狠了！会乱录。对啊，很狠的这个自录。太狠了！不知道炸的体温快掉哎，对吧？有高，对方好高哦，哇，都是烟，我看不到，都是烟。力宝的烟没有被吹走。这么漂亮。
在还在干什么？